12:07 Facebook M86 99加文达201,161,2188 分 F compassion 慈悲心分离。这一张贴是人家传给我的大家照，这样去修就会成佛了。我没有资格站在平台，我非常感谢几年来对我的鼓励关怀 ，FB 的栽培，感恩不尽，谢谢大家。做人心要宽一点。人家说你要感恩，人家讲你要感激，不被人家讲你就看不到自身的毛病，你就永远不会改进，所以不要再生气。做人心态好，你这个人才会有福气。